the money. President, you are Trump. Dear, Secretary Antony Blinken. Dear, 国家安全助理沙利文，我请允许我用中文来讲，收到了那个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的一个问话，就是这个问话就是让我呢介绍一下我自己。 Introduce, introduce yourself to me, 那么我就今天呢，我一方面介绍我自己，一方面说一下我有一个 audacity of hope， 就是一个 T2 idea， 就是这个 T2 idea 是。 我要说的一个今天要说的一个主题，也就是说，奥巴马呢，在当时第一次参加民主党那个共和国的助选的时候，提出一个无畏的希望，英文就是 audacity of hope。I also have audacity of hope from the South China Sea to the American Chinese Sea. 今天是2022年6月25号。那么我在这里呢，就以这个为题讲一下。我看按照奥巴马那种套路，先介绍一下 background， 也是。 introduce myself 那么我是75年前，出生在台湾东门町。我父亲是，在抗战时间，我父亲是1923年9月生人，他是17岁时候离家出走，然后流亡到。 这个安徽，然后呢，再考上了安徽大学，然后又上了，又没有钱，又上了那个考上了又转考，考上了中国陆军第一坦克学校，就在湖南的怀化。那这个里面当教官的都是些外国人或者是美国这个，所以他的英语呢？ 原来就比较好，底子就比较好一点，因为我爷爷是，美国那个镇仓洋行天津分行的会计，那是个洋行，我父亲曾经在那里做过实习生，所以他英语的底子稍微好一点，然后在就在第一陆军坦克学校里面，第五期学员毕业以后，那个分配到。 滇缅公路上运输这个战略物资，就像乌克兰战争，美国支援乌克兰要运送一些这个战略物资，那么就通过一些波兰呢，通过一些别的地方，把这个物资呢运到前线。我父亲呢就是从印度的加尔各答港或者缅甸。 在滇缅公路上，一路上把这个物资，美国的原油物资呢，战备物资呢运过来，运到云南，然后重庆，这些地方。我父亲那个是一开始是排长，后来又到成那个代理连长。在1945年罗斯福去世的时候，我父亲代表加尔各答市，西北远征军，然后做了一个。 纪念罗斯福总统这个伟大的事迹这么一个speech， 所以我父亲呢念兹在兹的，就是
感激啊，罗斯福总统对中国人民啊和这个反法西斯战争所做出的伟大贡献。当然，我父亲呢还没有感觉，在当时呢，在部队中做这个 speech 的时候，还没有感觉到罗斯福留下了一个重大的遗产，那就是联合国宪章和联合国这个结构的规矩。Memorial，然后去代替罗斯福总统，感谢罗斯福总统留下给我们人类留下了这么一份宝贵的遗产。这个联合国宪章和联合国这个组织这个结构和制定的这个大西洋这个联合国宪章所制定的这个和平发展这个规律。正是我们这一代人，或者我们下一代人，大家都要维护的这么一个世界秩序。今天呢讲的呢，就是这么一个精神。我呢是75年前生于忧患，当然了，如果有一句下一句话叫死于安乐，我现在还鞠躬尽瘁，还没有到死的时候。时间呢就是舞台。效率呢，就是生命。我们都知道，生命是有限的，但是，作为我在生下来的时候，就发生了228事件，在台湾的一个228事件。我刚才说了，我是台湾生人，我母亲呢是台湾烟草专卖局的文员，设计广告的文员，我父亲呢是。原来是刚去台湾的时候是在台北工业汽车职业学校做教导主任，后来又在经人介绍到了那个台湾省物资调节委员会，这个做那个进出口科的科长，也就是把美国的一些进口一些物资吧。因为什么呢？因为在当时1947年这个时候呢，出现了通货膨胀，就像我们现在美国这个情况，还有各个国家情况一样，通货膨胀。这个通货膨胀原因呢是多方面的，主要是，一个是政府的治理，一个是日本在交接的时候印了大量的台币，使得物价呢哄抬物价，使得台湾的物资紧张。这个时候呢，就出现了这个小商小贩老百姓的生活呢水深火热之中，就爆发了这个，其实那个就感觉到本省人和外省人的一个矛盾。当然主要当时还有一些日本留下来的一些遗老遗少，叫日本的皇民，就对外省人对感觉到他们把台湾的物资都掠夺走了，所以造成了这么一个叫做狗去猪来，牛马不如，生活呢就下降了。就像现在呢，佛罗里达那个不是这个萨斯现在要搞独立，就在这个时候这个时候呢，在大陆呢还正在打那个上海那个就国共内战就已经开始了。就在这个兵荒马乱的年代出生了。我是49年48年底49年初从基隆港和着父母一起回到了上海。回到上海的时候呢，刚好那个唐文博那个时候正在和中那个共那个解放军呢和共产党的军队正在交火，正在城外打仗。后来打仗呢很激烈，最后呢上海解放了以后，解放以后，或者叫做沦陷了以后，那么我们就看到了这一幕。这一幕呢，解放军在睡在街头，然后军纪很整齐，很严谨，然后就进了城了。我们就住在宋庆家，我们在上海的家就住在宋庆龄故居那个附近，后来我父亲就通过这个地下党。把这个材料送到了中央组织部，也是北京
这个中央组织部，然后分配到工作，我们算是台湾这个起义人员吧，就到了他们的东北机械局，在我父亲在东北机械局一开始是技术员，后来就升成为国有企业生产科，副科长，然后就负责东北这个机械局，这个企像那个企业，那个很多那个国有企业，像第一汽车制造厂的筹备，还有那个沈阳重型机械厂，鞍钢还有那个沈阳机床厂，还有等等一系列，很多这个在东北和沈阳的这些抚顺呢，那个时候这些东北的机械，就重工业为基础。所以，我父亲是国有企业生产科科长，那么可见他的工作岗位是何等的重要，他江泽民当时是第一汽车制造厂物资处吧，是或者是什么处的处长，然后呢，李鹏、朱镕基李岚清、王菊等等都在东北机械局里工作过，他们都是同事。所以我父亲呢，就有幸的参加了这个新中国的建设，一直到1955年左右，这个东北机械局解散，包括抗美援朝战争时期都在东北机械局。当时我父亲是很紧张，就是工作了呢，就是废寝忘食吧。就是1955年的时候呢，这个东北机电局解散了，我父亲就到了沈阳重型机械厂，还是做一个，因为这个时候呢，干部能上能下嘛，在那哪是科长呢，在东北机电局，在厂里面这个厂里面还是做一个基层的工作，原来是做宏观的工作，后来叫做基层的工作，然后57年。58年、59年的时候，这个时候的这个战略，这个形成了一个战略转移，就建设国防三线，就准备把这些物资呢，在大西南大后方建设的一个国防的一个三线线，把重工业转移到内地。这个时候我们开始了一次大迁徙，就是全国人民支援四川这个三线建设。所以这个是四川的一个历史，我说这段历史呢，就目的呢是为了，卓别林的，去过卓别林和那个骆家辉，2008年的时候去过四川，才看了一些国有企，看了一些当地的美国的一些企业的情况，同时在四川大学做了一个 speech。那个史密斯呢，非常震撼，非常有影响力，那个也看出来卓别林呢，那个对中国的文化的了解之深，做了很足的功课，给四川人民留下了深刻的美好的印象，所以现在时间呢，2008年到现在。又过了十四，已经过了14年了，2008年过了14年了。那么现在拜登作为一个总统，我希望今天的讲话呢，希望呢，我们生命呢就是一个有限的，时间呢就是一个舞台，我们离上帝啊召唤呢已经不多了，效率就是生命，我们在生命的最后一阶段呢，能够做的一些更加风采一些，我希望能够为中美两国人民的这个友谊和未来这个未知结构呢，创造一个美好的明天。最重要的是要留下一个一个我们在我们这个执政这个至少吧，今年的11月的这个中期选举，还中期选举保证呢，选举完了，不管是成功的也好，失败也好。对我们都是一个使命，失败也有一个2022到2024，
这么两年时间，这两年时间我们要把失败的，即便是失败，我们要把这个失败的路走好。另外，在如果2024年如果我们成功了，我们现在叫背水一战，如果成功了，我们就还有4年，就2024到2028这个期间，我在这里 I'm here 对吧，我在这里呢，我会尽我现在的那个力量尽我现在智慧，帮助你，协助你了解中国，帮助美国把我在深圳和中国改革开放的这个实践经验传递给你，就是介绍给这个介绍给全美国人，特别是南面天下，特别是德克萨斯啊，还有那个佛罗里达啊，还有加美墨边界，这个加勒比，这个是一定要搞一个特区了，我们要搞改革了。我讲这个话的目的呢，就是我们美国要搞，不是要搞军事斗争，也不是要搞冷战，我们下一步就是要搞建设，这叫战略的伟大的一个战略的转折。我今天就讲，就是讲一个 T2 idea， 就是把我们现在的冷战思维转化为明天的叫做美洲大开发，用特朗普用那个特朗普的话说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就是 Save the American， 就是挽救美国的现在的经济，用那个国务卿罗斯福的那个安东尼布林肯这个话讲的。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外交最次要为外交为美国的投资、合作、竞争服务这三个目标服务，就把我们的进行战略的转移这个呢是一个我们今天讲的，就是要把我们今天的一个战略转移一个打响头一枪，现在开始了。这那今天怎么样的来打这一枪？这个是 adversity of hope， 就是我的希望。怎么来帮助这个美国民主党进行这个转型？美国共和党即使是共和党2024年上来，我也是会继续的帮助美国人民来完成这个战略转型这个工作。因为现在是经济是基础，政治是这个上层建筑，意识形态军事呢是一个手段，最高的政治。所以我们现在呢，美国呢如果不发展，那么就相形见绌；如果发展，怎么发展，那么就是要搞合作，就是要把这个大门打开。Success on the other side， 就是要把我们封闭这个大门、冷战这个大门打开，不是封锁，不是脱钩。脱钩的话，只能使美国就像关税一样，只能使美国每况愈下，只能使人民的生活继续快速的进入落入这个水深火热之中，通货膨胀继续会研发。我们现在减免关税只能减少1%的一个渠道，减免关税的目的是打开贸易的大门，是打开通商的大门，是打开通过跟世界各国合作的大门。第一步，我们当然现在希望能够欧美、日本、台湾能够这个叫做同盟，这个价值观相同的国家来美国支援美国搞建设，美国要变成一个谷地，变成一个海纳百川的一个谷地，一个低谷，广进人才，广开财路就是说把美国的资源和各个国家的意愿和对美国的支持
这个资源综合起来，这个就叫做牢记我们这个现在的牢记的使命，牢牢记住这个使命。我们从今天起就把美国的建设作为自己的一个使命，因为我现在是作为中国改革的建设者呢，我是在中国的自始至终啊，参加了中国改革改革开放的建设的第一线的排头兵。那么在这里再穿插一点我的小小的故事。中国改革的时间从哪里开始？就是先搞意识形态，在搞意识形态的这国家主义，中国毛泽东呢就强调这个全民皆兵啊，这个强调的这种一个中央集权，就是全党全军全国人民都在毛泽东一个人的领导下。那么这个好不好呢？我们经历了这个大的过程，号召力很强，但是也容易出很大的错误。一言兴邦，一言丧邦。1966年6月18号，在北京的毛泽东，他江青就搞了一个这个中央文革领导小组，就是南四中的老师和同学就发起了一个废除高考制度，就认为这种高考过去的高考的制度呢，把工农兵的学员、工农兵的这个子弟呢，挡在了高等学校的门口门外，就是按照分数来挤，就是形成了叫做资产阶级教育路线，批判那个资产阶级教育路线。而我们当时正好是，我当时正好是6年级高中毕业生，我们正好在那温习的高考的时候，我听到这个广播，听到这个通知，我就说了一句不好。我说的这一句不好的结果的下场是什么呢？我是四川省德阳中学第一中学的6年级2班的同学，当时呢在李文教研组的时候呢，听着这个广播，当时在场的有我班上的很多同学，他们当时没有说什么，可是第二天一清早，我就看到食堂那个学校大食堂的就贴出了大字报，就批判我的大字报。那个时候就有了学生斗学生，就是说我是走资产阶级路线教育路线的一个白砖学生，所以我是后来就给我上纲了，叫反对中央文革，反对这个废除高考制度，反对无产阶级专政，帽子很高，最后就反党，反无产阶级专政。哎呀，这个时候我一个18、19岁的学生啊，小青年，就一下子就是一下子就不知道自己是，就懵了。一下子大家都知道这个，一下子判处死刑了，就一下子就不知道怎么办。但是然后呢，我就只好闭住嘴巴，然后跟着大家一起说，然后就不断的就时不时的就开始这个批判啊、攻击啊、纠斗啊。这个时候就学生斗学生，这个就一下子就点起来了，就像战争一样，学生学校里的战争一样。我回到宿舍的时候，那个一包石粉石灰啊就打在我的脸上，我就抱着脑袋，然后呢就凳子啊就听着不凳，因为我眼睛看不见了，就噼里啪啦就打到我的头上来。这个就是学生斗学生这个舞蹈。我们现在呢，我只是说一下当时我在班上是体育委的大家这个体育委踢足球的足球队长身体还算不错然后呢就挨了这么一顿打在这个真的打还不要紧呢，这种政治上的帽子我从来没有经历过政治斗争
这个时候呢，我就感觉到斗争的啊残酷的尖锐的啊。然后呢，六月十八号到这个时候，这个文化大革命急转直下，轰轰烈烈啊，就是非常快发展非常慢。这个时候就啊，工人阶级进驻学校了，因为这种全国都在开展的这种那个文化大革命。工宣队来了，我们旁边就是东方电机厂。来了之后，工宣队来了之后，听这个处理我这个事情，就把我决定我，啊，不准我参加文化大革命，到农村去接受贫下工农再教育。然后我就6月28号，1966年的6月28号，我就背上背包，啊，穿着一个历史鞋就到了。城郊的一个叫寿丰公社第一大队第一生产小队，在那里是个丘陵地带，然后就在那里插队的话，那个是个我们同学叫李世全的家里，就在参加他们生产队的劳动住在贫下工农的家里，就开始了。1966年那个时候我19岁，就开始体验这个劳动这个。就等于是劳改，当时的就美名曰接受贫下工农再教育，但是呢，我和后来的这个中大批的上山下乡不一样，是因为我是作为我犯了路线错误，我犯了反党文化大革命啊，我说了这个反对这个文化大革命是个反对高考这个不好。这么一句话，如果当时呢就叫做白砖学生，叫做是反动学生，所以，但是我到了农村呢之后，农村把我看成知识分子，这就叫知识青年。到了农村劳动了4-5个月，身体啊都在那锻炼，原来这个身体也壮了，长了见识了，这个我并不感觉到委屈。因为农民对我很好啊，然后呢，我参加了很多农民这个计工分啊，然后劳动啊，我都没有钱，我是自己拿的粮票，当时叫粮票，带着生活费6块钱，到了农村，到5月到10月份12月份回来的时候，就毛主席检阅第八次红卫兵的时候。我不可能闹革命的时候，我回到了学校，让我重新参加那个学校的那个文化大革命，复课闹革命，我就回来了。这个时候我的身体啊，思想各方面就成熟了一点，但是呢，学校又发生武斗，我又参加了一次生命危险的一个叫，那是炮师啊，就是武斗，学生那是大规模的武斗，参加了。也是在生死一线间，这个我就不说了。文化大革命这个经历呢，这个武斗经历，我逃出来了，因为我感觉到我再也没有资格来参加文化大革命，因为我们出身不好，又有海外关系。那个时候我已经知道，我父亲是在我们当地成为成都市第一号特嫌，就是说有台湾特务嫌疑。就当着特嫌和反，所以呢，在四清的时候，在清理阶级队伍的时候，我父亲都是打就是推翻就是批判大批判大斗争这个对象关刘鹏啊这个什么这个对象。但我父亲呢有一点特长，就是会修车，他是学习原来坦克学校的嘛，他懂得这个汽车的原理技术。那些红卫兵的学生呢，他们开汽车，但是把汽车出了毛病，不知道怎么开车，我父亲就帮着他们，就把我父亲给揪从那个牛棚里啊，牛鬼蛇神嘛，这个揪出来帮着修车。所以呢，这些造反派对我父亲呢，当然照顾的比较有，还照顾有所照顾啊。这个因为我父亲帮着他们修车嘛。所以我父亲就活下来了，我父亲就在文化大革命里活下来，就是依靠这么一技之长，
活下来，但是一直迟迟没有中，就是没有启用，就是破了，一直没有启用。那么到了什么时候呢？1974，这个时候我们在这边呢，我父亲在一直在批斗我母亲，这父亲都因为他们都是从台湾来的，所以我们在这一种政治上的一种啊，还是恐怖的情况下，我们没有自由的，我们只有的按照最下等的那个待遇。所以如果在四川呢，如果分配我们上山下乡，68年的时候分配我们上，也是到最边远的，就是汶川地震那个地方去下乡。但是我连自己联系了，到了回到了陕西，陕西那个眉县，就秦岭脚下，啊，就太白山下那里呢，就插队落户啊。那个时候有一个女朋友啊，宝鸡中学的一个广播员帮助我，对，啊，在那个陕西插队落户了。然后我很快，1971年我就进厂了，啊，在那里两年，因为我劳动有四川劳动这个底子，我身体又好啊，所以呢，2年都是评为生产队的标兵。然后呢，啊，这个陕西呢恢复这个成知青返城这个比较早。1971年呢，这个时候1971年发生什么事情呢？1971年发生了一件事情。1971年7月9号，基辛格秘密访华，中美双方讨论了国际形势及中美关系问题，并就尼克松访华达成协议。1972年8月28号，中美双方通过反复磋商，终于在上海签订了，发表了联合公报，又称上海公报。关于台湾问题，中国在联合公报重申，台湾问题是阻碍中美两国关系正常化的关键问题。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的一个省。解放台湾是中国的内政，别国无权干涉。全部美国武装力量和军事设施必须从台湾撤走。中国政府反对任何形式制造的一中一台、一个中国两个政府、两个中国、台湾独立和鼓吹台湾地位未定。美国方面，尼克松政府当时签字表示，美国认识到在台湾海峡两边的所有中国人都认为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美国对这一立场不持异议，并重申他对中国人民自己和平解决台湾问题的关心。考虑到这一个前景，他确认从台湾撤出全部美军和军事设施的最终目标，啊，就确立了这么一个撤军的目标。他将在这个点，这个就是发生了这么一个九七二年，这个时候我已经进了这个中国的石油系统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厂子，这个叫做石油钢管厂，就是给那个石油，大家都知道输油管道，那叫输油管道，中国制造输油管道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厂，最重要的一个基地就是宝鸡石油钢管厂。我到了这个厂里呢，做了一个电器的生产检修工人，啊，而且因为我的身体也比较好，劳动也比较好，就啊分了一个很最好的工种，叫做电器修理工。而且我每年都因为我出身不好，所以我呢就表现就重在表现，啊，当时有这么一话，我就夹着尾巴，我重在表现，但是呢，就正是因为我表现的还非常出色，就被选为团支部副书记，并且成为一个每年都是我是生产的红旗手，就是生产呢，当时有模范，就是生产模范的标兵，就是红旗手。我们那个工厂里农村叫做标兵，那工厂里就叫红旗手，我就是红旗手。当时呢，
工人阶级是全国的领导阶级，另外呢，石油工人又是工人阶级的最重要的一个石油工人硬骨头嘛，千不怕金不怕嘛，就是作为工人阶级，当时出了一个工业学大庆，树立的一个王铁人这么一个目标，大家都在学习这个石油工人，而我感觉到我做一个石油工人也是很骄傲的，又是个技术工人。这个时候呢，因为我是高中生，所以我呢就在学，在这个这个技术工种里面成为一个佼佼者。这个时候我就走在前面了，我就把我的技术，我学到的知识，电机学，还有那个设备的电器设备的修理、油开关呐、还有各种各样的直流电呐、变压器啊，这个修理的程序，我就给我们小组有八个徒弟，我给八个徒弟和原来的有5、8年进厂的这些老师傅们讲课，就讲这个技术课。这个时候呢，大家就成为了车间里的一个标兵吧，一个模范吧，就带动这个青年们学习，带动生产工人的一种先进生产者。这个时候就要培养我部长。1974年，我已经进厂，我已经要培养我入党。可是我知道我是台湾出生的人，我思想上非常有包袱。我父母的工作还没有解决，我要培养我入党。我知道我父亲的这个还没有完全使用，就像习近平当时他在农村的时候，他父亲。还在呢，他父亲70年了，他父亲叫习仲勋，还没有解放呢，和我父亲一样都没有解放。我们这个时候所以有共同语言啊，我就给毛泽东就写了一封信，这个时候我就说，我们这么表现的动的不是阶级路线吗？不是重在表现吗？这个时候培养我入党，我为什么不能入党呢？因为党是一种这个领导阶级，这工人阶级先锋队组织，我为什么不能入党呢？我就写了一封信给毛泽东，就是中南海中国共产党中央委员会主席毛泽东，我就讲了5条，写了到洋洋洒洒5条，我就把我们生产的一些工厂里的情况还有生产的情况和我自己的经历列成了5条。第一条，阶级路线要重在表现，人呢，对吧？出身是不能选择的，但是你工作的态度这工作态度，你不能够用他的出身来决定他这个人的，看他的这个人是好是坏，是用不是用。那么你可以用表现嘛，重在表现，党的政策是重在表现。我就讲了，我这个情况下，我18岁写的入党申请书，到现在已经那个时候是26岁了，现在经过农村的锻炼，经过工厂的这个4年的锻炼，我可不可以入党？我就说为什么不能入党呢？表现这么好还不能呢？我比一般的人表现的都好，就说我的贡献都大一点。我当时只拿着学徒工的工资，第一年18块，第二年20块，第三年22块，第四年是36块，然后第五年是42块4毛1，就是拿着这么些的工资，但是我做出的贡献，我相当于不能说是，反正在我们小组里是最优秀的，我是抢着活干，所以来讲呢，大家呢就是一直都评选我为是先进生产者的红旗手嘛，因为他不选我就没有别人能够超过我。这就是我的一个 background。
我就给毛泽东写的这么信。这信里的第一条是解放阶级路线，第二条这个就是解放生产关系。你不能把这个工厂里生产和劳动生产，你不能把阶级斗争啊生产挂在生产上，这个生产上，生产是搞生产，就是搞经济的，不要让你这个让大家的思想啊就不解放，就解放生产关系，只要你思想解放了啊，阶级路线解放了，才能把这个工人之间的队伍啊才能团结起来，这个就是解放生产关系，然后是解放生产力。因为解放生产力呢，因为我知道我们生产这个是引进了苏联这个生产线，就焊接螺旋桨的生产线，这个我们的技术啊，我们这个厂里，我们这个车间36个人，在苏联这个厂里有18个人，就是我们比他们多了一倍，就是这个生产力啊，生产的资质水平啊，还有一定的差距。所以我要提高，不断的提高我们全体职工、员工的工人阶级的劳动素质。这是我在工厂里边作为一个工人，给毛泽东写的这个信里头，第三点叫做解放生产力，第二点叫解放生产关系，第四点叫做提高我们的科学技术水平。我说是现在的科学技术都在不断发展，那么就要不断的要引进一些科学的，就是科学的一些先进的生产力，先进生产，比如说这个电子啊，这个半导体，对吧？我们成立一个半导体晶体管车间，这些都是代表的先进生产力。第五个就是解放台湾，因为我是台湾人，我说虽然我们天天喊的一定要解放台湾，但是我们现在的国民经济啊，已经到了现在就几乎是半停顿、半崩溃的状态，就像现在这个美国这种情况下，生产力呢效率低，另外呢这个工人的劳动效率低原来经过文化大革命这么多年，10年没有生产了，所以呢中国的国民经济的底子非常薄弱。我是1974年给毛泽东写的这个禁言书、万言书五条，大年初一写给毛泽东，我这个当着这个就到了中国的拜年。这个也就是说，毛泽东收到了这个信，中信我写的是中央政治局中国共产党中央委员会中国国家主席毛泽东收。一个月以后，我收到中共中央办公厅给我的回信，上个信，一封一个字都没有，什么也没有，就是一个把我的像那个，因为我要提供一些我的资料嘛，包括呢，把我的照片，我在台湾的照片，那个相本都寄回来，什么话都没说，同时。批林批孔运动开始了，毛泽东发动了批林批孔运动，因为林彪事件在那个时候发生了林彪事件，说林彪的这个要不搞阴谋诡计嘛，要搞光明正大嘛，要这个要搞马克思主义，不要搞修正主义嘛，等等吧，这些我都忘了，就跟我来这么一个，也就是说，从我这里点燃了毛泽东的。就从我这封信点燃了毛泽东批林批孔运动这么一个导火索，批林批孔运动批判孔子就是解放那种君君臣臣父父子子林彪那种一个封建的一个制度，保守的一个制度，解放生产力，解放生产关系，和我给毛泽东写的信对吻合了，解放生产关系，解放关系就拼命民运动就是要把国民经济搞上去，这是毛泽东发动拼命民主运动的一个本质，它叫做抓革命促生产，用解放思想来解放生产力。所以我这封信是中国改革开放毛泽东那个发动改革开放从哪时开始的，不是从林彪，不是从那个
邓小平那个时候开始的，是从毛泽东那个贫民疾苦运动就开始了，所以这一点呢，颠覆了中国这个真正历史，这是历史是人民写的，真正的，中国共产党写这个历史不说，他绝对是写从邓小平开始的，但是实际上是从我给毛泽东写信，这个1974年大年初一这时候开始的，1974年。我知道这个东西呢，就是说不用之用才是才为大用，对不对？因为我写的这封信，不可能中央他就毛泽东他的，他要启用，他觉得打中了毛泽东的心，但是他不会说出来。作为领袖，用你这个主意，听到了你这个情报，知道你这个信，不如我们一人之一之道，对不对？得万人之兵，不如我们一人之道，所以呢，他听了我一个工人，石油工人写的这么一封信，万言书，他抓到了要点，就是要中国有一个好处，就是什么？毛泽东听毛主席的话，从毛主席说，总理一声令下，全国都要动，所以贫民窘运动就是一个解放思想运动，就是要解放生产力。到最后，后来呢，四人帮把它搞成了一个文化大革命的延续。他从这个贫民窘运动就引申出来，又搞成那个是江青呢，他不懂得这个生产，也不懂得他只懂得这个文艺啊，或者搞那个政治斗争，所以呢，他就把这个矛头呢指向了周恩来。周恩来这个时候呢，有因为啊，你在毛泽东根据附近呢，跟久了，就会产生一些摩擦，也会产生一些不满意的地方，再加上了很多小人说小话，所以周恩来呢也是很委屈的。这个时候呢，到1974年5月份，中央啊，就是中央文革，就派了一个小组来宝鸡，来到陕西的宝鸡调查我，为什么要给毛泽东写信？就看看我这个政治背景，有没有什么反党、反社会主义、反无产阶级这个情绪？到工厂里一查，我这个是人民的红旗手，对吧？团支部副书记，没有问题。他写这封信就是因为，可能是因为想要表现自己，因为组织上准备。就车间里培养我入党，他为了表现自己，就写了这封信。情报一查明，那个时候我在车间里，在出厂门到回来都有后面都有人跟着我。最后，宝鸡钢铁厂党委开了一个扩大会议，通知我父亲到宝鸡钢铁厂来把我接回去，接到四川去疗养。离开工厂，离开文化大革命，离开贫民窘运动，免得我在这里参与受这个政治的刺激，结果呢，现在把我带到宝鸡的二康这个神经病医院，给我做了一个体格检查，就说我休息不好，精神衰弱，精神分裂症，回家休养。公司照发，回家几天，要过去，什么时间好？什么时候文化呢？什么时候贫民窘运动过了之后再回来？这是我们厂党委毛德胜、赵宝珍和厂的厂长，毛的书记毛德胜，厂长赵宝珍，军代表杨在华，政治委员李斌。这四个人，召开我们车间主任，还有车间主任、车间科长，我们电气科的科长，
一起做出的这么一个扩大党委会议做出这么一个决定，然后我就在这个时候回家了。我回家的时候把我父亲就把我那个医院里开的那些镇定药啊全部扔掉了。我回家的第三天，我的岳父啊，我就是我父亲就联系了我的岳父，就是我的岳父，因为他在东方电器厂的一个老工人，就到来就他提亲，我父亲就想给我已经26岁了，就想给我提亲，结果就是我现在这个我现在的老婆，我太太。所以呢，我一看是熟人，怎么说呢？不结婚不同意也得同意，因为他爸爸、他的哥哥都是我的同学，我的同志，我非常熟悉。在文化大革命，在不论在文革的时候，我们家受的那个不够吃的，他们家的粮食多，就给我很多油条啊，那个很多吃的东西啊，很同情我。我父亲在那个工厂里边的实际厂啊，被那个劳改的时候，牛鬼打成牛鬼，这个叫专政队啊。被尊重的，我这个同学呢，就是我老婆的哥哥呢，在这里呢是他是这个学校的学生，所以就保护着我父亲，当然我父亲有感恩之心了，所以我这个同事，我怎么能够拒绝呢？我一开始觉得，哎呀，这个这么多熟人，这个不好吧，然后就一下子就同意，没有转圜的余地，因为这个中国有句话叫，婚姻的。这个婚姻就父母的，就要听父母的，这个媒妁之言，父母就决定了，我就这样，就一个月就领了结婚证，啊，就在那个领了结婚证。他打球，我太太去打球，打篮球，代表工厂里去打篮球。我在这里呢，哎，天上掉下来林妹妹，我就结婚了，就是我在二岁领了结婚证。领了结婚证回去，回到厂里就还没有结婚，然后还没休假，完了第二年才结婚嘛，啊，75年结婚，74年我再到回家去休养，75年结婚，76年生了我的女儿，啊，这就是我的女儿，就是那个龙年嘛，那个76年是龙年，这个就是改变了我的轨迹。啊，我就再也不再，我就再也不管政治，啊，我灰心丧气，这就改变了，机遇也失败了，改变了我的命运。然后，邓小平，啊，从76年到77年77年的时候，76年过来我孩子生孩，76年还有几个发生了几件大事，地震。唐山大地震，然后呢，四川大地震，然后宝鸡那里也有地震，关东也有地震。这个时候，我的孩子出生，我太太带着孩子来探亲的时候，正在宿舍里边给我女儿那个马燕的洗澡，然后那个地就摇晃起来了，那个地就呼就这样地上产生棉花，我就把那个女儿一下子抱出来。我们差不多就穿那个小背心出来的人，跑从宿舍里跑出来的人，什么样的人都有，没有穿衣服的，还有各方面跑出来，大家说地震了，地震了，大家就跑出来。我们去，然后就大家就住在地震棚里面，大家过着共产主义的生活。说老实话，我非常感谢我们的工厂里的工人、师傅、领导对我的照顾。很快就把我太太和我女儿就叫到工厂里来了。出奇的话，就把我做那个我那个什么，作为一个特殊照顾的人，就很快就把我太太就叫到工厂里，而且给我太太安排的工作非常好。所以我就对党呢，对工厂里有一个感恩之心。1977年啊，就是说。就是1977年，邓小平出山，邓小平出来了，然后邓小平干的第一件事
就是搞教育，就是他这个科学界在科技大会，就是要搞，因为要搞教育了嘛，啊，要搞建设了，他心里边要搞建设，那么就应该把国民经济搞上去，就应该培养知识分子，培养现在有知识的一代青年人，从哪里培养？从现在的知识青年里，从中国这种现有的知识青年去大力培养，所以就多考有真正有人才的这个所，启用一些科学技术人才，培养这些大学生、新大学生，这个叫科学的春天。我讲这个，今天讲这个对美国也有用处。美国现在就准备要搞经济，要搞经济大跃进，要搞经济大开发，要搞这个大美洲这个经济共同体，那么就要首先要培养人才，人才的储备是美国经济腾飞的一个必要条件，解放生产力、解放生产关系的一个必要条件。我讲这个是中国的经验，我是中国经验的开荒牛、始作俑者，我把我的经验讲出来，就是给美国，因为我看呢，拜登总统还有安东尼那个也好，还有奥巴马也好，米歇尔也好，还有特朗普也好，还有那个共和党的，你们都不是真正的搞经济的出身，你们都是搞法律、搞商人、搞政治或者是搞军事、搞这个党派、搞政党、搞意识形态的这个出身，我不是。只有我觉得，正是因为你们缺少在美国政府白宫里面、国会里面缺少搞实体经济的人，而我就是搞中国改革开放。文化根本从农民、从工人、从管理人员从从美国的 IT 工程师、从管理工程师、从美国和中国企业合资合作经营、搞市场经济开始的。我讲的这一套，我的经历就是我和美国怎么样的搞合作，美国中美合作培养了我刚才说的。东北建交的时候我在农村，1971年我进厂，然后79年的时候我在那里，79年我就进入了大学，78年考上，77年不是刚才邓小平的这个就改革的就开放了这个高考的门，就恢复了高考，这个高考是我被废除的，对吧？6月18日，就是这个阶段，我开始就和我就希望改革开放，不要废除高考。那么这个呢，我有一个，我开始就和就是什么，我要上大学，因为我要学习，我要成为一个能够建设4个现代化的一个新一代的建设者，一个工人，一个农民。所以这个就是我当时的，我开始就和，当然了。后来他遇到了一个，1974年，我还有一个，但是叫空，就是当时想加入共产党，但是由于四人帮这个的破坏，或者是他们的高冷，把我调查了一下，我就停止了这个入党这个心愿。1978年，我考上了大学，2次考上大学，第一次是陕西省。师范大学物理系，第二次是西北大学数学系，计算数学专业，计算数学就是计算机数学，计算机数学应用专业，所以呢，我这个，我就在西北大学呢，我一进校，3个月就把我就学校的学生会主席，当时7、6级的学生会主席，就是咱们学校是谁的学校？有个王岐山，王岐山就是我们西北大学的
历史系学生，我是数学系，历史系在我们那里是比较小，比较人不多，一个班两个班啊，这个数学系是四个班，数学是西北大学第一个最大的系，一个重点的系，一个理科的重点的系，数学是自然科学导师上的皇冠。所以呢，我在这个数学系里，在干了3个月以后，就当了学生会主席。这个学生会主席呢，一直当了3年半，一直到我毕业的时候为止。毕业了之后，学校里要留我做那个留校当老师，帮助搞学生工作。因为我年纪大了，我是带工资的。但是我觉得我应该到工厂里去，我学的这些东西应该回报给工厂里，回报给国家，回报给人民。然后我1982年毕业，82年毕业的时候就分到了宝鸡石，是陕西石油，石油仪器总厂，这个是石油战线，石油是大西北有石油，石油战线的最科学技术含量最高的工厂就是西安石油勘探仪器总厂。我1982年毕业的7月份报到，第一项工作就是到北京机场去接收美国 Computer Vision 这个公司的给我们这个计算机辅助设计系统，这个计算机生产那个印刷线路板，印刷线路板呢，就是当时就相当于现在的芯片，当时叫印刷线路板，印刷线路板它这个设计工程也是搞线路设计，线路设计呢就是用这个电子计算机辅助设计，连接线路啊干什么这个，然后我去这整个设备就派我一个人到首都机场去接机。我第一次就是大学毕业的第一个任务，就派我一个人去接机。我到了北京，到了机场，跟一个那个美国那个坦佩特威根的公司的那个工作人员接上头，然后就把事从首都机场提了货，然后找到运输公司汽车运输公司，就把它装上车，从北京。一直押运到，通过这个公路，一直押运的，通过2天，押运到西安。这一路上，我不断的跟工厂里，工程师、总工程师联系，顺利的完成，出色的完成了这个第一个任务。然后我就在这里成为了一个不断的那个实践、学习、消化这个。计算机这个系统呢，就是说从制图啊、设计啊，然后呢出版啊，出线路板啊，最后到检验，这个过程呢，我就成为了中国第一代的 IT 工程师。这个时候在1982年、1983年、84年，成为工程师，我在就成为了厂里呢。84年的时候呢，厂里给我父亲退休了，我工厂里为了照顾我，给我父亲安排了一个厂长住的一套房子，这个一套公寓就2房1厅的房子，在厂长那个工厂里，所以我对工厂里是感恩戴德感恩之心藏在我心里。但是这个时候问题来了，深圳这个来招聘，因为这个后备经理，就深圳市，就是来了几批，深圳市石化工业区来招聘，来西安招聘，2000多人报名参加考试，考数学，数学、文学、那个什么，社会综合知识，还有外语，还有一个要面见家属，五官。这过五关斩六将，我在这里面呢脱颖而出。因为数学的考数学的时候有一道题的，它出的已知条件
就给个必要条件不充分，所以要讨论有很多种情况需要讨论。就像一个中国的政策，这个是不充分条件，必要条件不充分，美中关系要和我在这个时候遇到这个数学问题，在解答这个招聘考试中解答这个数学问题的时候，我给那个招聘组组长就叫于亮海提出的一个问题，我说这道题的不严谨，答案不是一个。他说错了就按照错的办，这个就是我们招聘组组长，也就是后来把我介绍到他的工厂里的那个，石口工业区主干处处长，深圳市，深圳市那个组织部部长，叫于德海。1984年啊，到西安去招聘，就把我这个人从1000人当中脱颖而出，选拔出来了。对，选拔不能叫选拔，就给留了心了，就留在他自己的工厂里，就是第一家中外合资厂，叫做中鹏制药厂。他这个中鹏制药厂1979年啊，是蛇口工业区的第一家中外合资厂。这个厂子呢，第一个最著名的一个口号就是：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他是于德海，是这个厂的第一任厂长，也是最后这个厂的，他一直挂着这个厂长名。而我后来招聘我去这个厂里做第一副厂长，就是我作为他的助理，他一直还是拿着厂长的。所以就一直到1987年我们要86年的时候，就准备和美国的 IPCI， 就美国的空气制品和化学产品公司，就 IPCI， 这个是个跨国集团，美国的跨国集团。这个生物生产的氮气、氧气、氢气，还有稀有气体的那个跨国公司，这个跨国公司的第一家合作伙伴，他选择了是我们招商局。作为他的合作伙伴，我们就是第一家中美合资的，就后来就变成独资了。这个厂呢，我是总经理助理，当时军方的总经理是香港的招商局的郑鸿生，总经理是香港，我是总经理助理，就相当于沙利文这个角色。那么我在这里后来在这个厂子的交接过程当中，我负责的是一个企业的对外联络，这个人事公关，还有一个我在管着我们车工厂里的车队还有一个销售，都是我在管然后呢这个职工啊，原来的老职工的一个整个辞退，整个重新招聘，把这些原老职工呢全部解散，然后重新登记，重新成为一个美国公司的美国这个独家公司的 ABCI 的深圳分公司的员工。而这些员工呢，而我要负责建立一种流程管理，这个美国采用学习和引进美国的流程管理的一个制度，这是不是靠你的生产计划来完成的，而是靠这个制度规程。我这个规则流生产规程流程是怎么样的管理，要要求的就一定要按照这个流程的进行的管理，请示啊，生产啊，这个计划啊，都要有计划的进行，其实就是工厂里的计划经济或者是说是就是法治管理，就是这不是哪一个人说了算，而是由制度说了算。这个流程管理的学问，就是小到企业的管理，大到工厂的国家，这个是用制度来进行管理人，而不是来用人来或者党组织来管理这个企业，或者是说工会来管理企业或者资本家来管理企业，一个人拍脑子就算。所以呢，
这个就代替了我们过去中国式的，家族式企业，或者是资本家的过去里面资本家企业，我们是给劳动人民打工的，现在就变成了给这个制度打工，就像美国给法治打工，我们是给宪法，公民给宪法在打工，对不对？每个人都是这个宪法的公仆，这也是我的这个思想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转变。所以我在到美国来之前，我已经做了很多铺垫的这个铺垫的工作，就是我学习了美国的这些制度、这些管理，我作为美国的这个企业管理者，评职称的时候叫做企业管理人，也就是我们现在职业经理人。1987年，工业区就是收购工业区进行干部评审的时候，我又脱颖而出，成为优秀经理，又口试、面试、答辩，就把我抽调了香港招商局。香港招商局呢，去负责接待和完成收购工业区这个商贸对接这个任务，开辟一国两制这个市场。所以从1987年我就到了香港，就是在香港里边实践这个一国两制。因为82年的时候，这个邓小平提出了一国两制，我们就实践一下。实践是检验真理的，是唯一标准。在检验过程当中啊，我们发现了很多一国两制的问题，包括像马照那个五照票啊，就那个什么这那个什么在哪？你没有从这些一国两制没有改变香港的殖民地的文化、法治，没有改变那个香港人民对这个祖国人民的一个信念、一个相信、一个制度，所以一国两制的缺陷是设计当中，邓小平的这个设计当中就有了这个问题。香港出了问题，中央政府不管，就是任由香港来处理，这就是一个放的，就不负这个中央不负责任这么一个，没有法治来管理。香港只是在中国那个解放军在香港就成了一个稻草人，只是一个稻草人，在这里你只要是你闹翻天，你不这个地理呢，你的爱怎么这个地理，你再怎么闹怎么闹，最后你不这个香港这个土地是中国的，就起了这么一个作用。所以呢，治标不治本，这个本质上的从教育从文化、从体制，完全没有一点的变更，街道的名称还在那干干巴巴，还在那个弥敦道、左敦道，全都是资本主义的那一套，英国资本主义嘛。所以从观念上来讲，香港人还是认为他们是香殖民地的人。这个样子，一国两制长期下去，永远不变，那就成了一个特殊的人，那就成了一个人上，在我们还觉得是香港是人上人，生产力就要高。结果香港生产力，香港人到了大内地受了特殊的优待，成了人上人。这个养尊处优这样的，所以一国两制助长了香港的独立意识、特权意识，还有一个崇洋媚外的意识，后面就是说港独意识，这是一国两制培养出来的分裂国家的意识。所以一国两制的一个陷阱，它是一个双刃剑，它也是个陷阱。这个时候我们做的一个最大的贡献，就是1989年的香港，那个89年北京在那个闹学潮的时候，我们全程看到了，北京学潮的一举一动。因为香港电视台、那个香港记者，由于自由报道，所以每一个学生的讲话，每一个外国记者的采访，我们都能看得到。因为他们争取这个管那个新闻采访的自由嘛。所以对香港一定，对北京的一切，我们秀才不出门，全知天下事。香港就出了一个什么呢？也出了一个港支联。港支联就是现在搞港独的这一帮人，搞民主运动的人，联络到支持香港、在支持的民运的人，这些人的一些活动我们也知道。但今天我就不说了。今天来再讲，
我讲的重点呢，不应该讲我自己讲的这个过多了，我应该讲现在的回到现实。我今天讲台湾问题，因为当时呢，我是1986年，我在深圳的时候，国台办成立了一个台胞台属联谊会，第一家台胞台属联谊会，我是这个第一家台胞台属联谊会的会长，会长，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一个委任状，很大的荣誉，因为我是台湾生人，又是厂长，又是这个蛇口工业区的厂长，另外我也是那个党员，所以就是把我呢作为一个。又后来呢，这个作为会长，第一任的会长，委任了这个第一任会长，很重要。因为选择人嘛，就是很重要。我觉得也是把我看中，但是呢，我调到深港以后呢，就把我聘为台胞台属联谊会驻香港的理事，就是驻港理事，让我接触更多的台湾人或者外商或者美商。介绍他们蛇口工业区的情况，引进介绍我们蛇口工业区的政策，这是我在香港那个工作这个，一直到93年，我回来我辞职了，辞职的时候呢，95年的时候呢，我给江泽民写了一封信，就是说我就讲了我在香港的经历，我在深圳的经历。同时讲了一国两制的一些感受，我就提到了这个祖国一定要统一。江泽民，我是1995年元旦写的这封信，江泽民收到了这封信，他元月30号发表了一个共同努力促进祖国统一大业的完成，这个江八点，这个江八点呢。那实际上也是一个，就像1974年我给毛泽东写信的时候，那么我起了一个点燃江泽民这个一个点火的作用，排油兵的作用，那么江八点提出来这个什么呢？在一个中国的前提下，什么都可以谈。我就回答了这个江八点当中的一个问题。这个一个中国前提下有两个表达的方式，当时呢，就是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一个中华民国，这两个是一个同一概念，同一个概念，同一性具有同一性，都代表中国。那你怎么把它们分别开来呢？这个蛋糕你怎么做大？你怎么把它分好呢？我是学数学的，数学就是要可。搞那个叫做找出那个差距误差的，误差分析，就找差别的。我今天是不是讲的太多了？我从我这里讲出一个道理来，因为我现在在美国的一个，我今天在2007年我来到美国，我在美国做了些什么？不要为国家为我做了些什么，而我为美国人民、中国人民、台湾人民做了些什么？我在这里呢，想用今天一天，我想用本来想用2天时间把它讲完，讲不完，那我还是要讲下去。这个对美国人民、对台湾人民、对将来对美中人民的互相了解，对这个。停止现在的冷战思维，对中美合作有好处，对美国的将来的大开发、搞经济建设有好处。因为美国没有搞改革开放的人才，这个就是我就成了物以稀为贵。真正搞中国来美国的人很多，但是搞真的经历过改革开放，参与到改革开放最高层一个最核心部分的人没有。
可能会有，但是不像我这个，我是实践者，我是建设者，我是践行者，所以我相信啊，我在中国的时候，毛泽东能听我，因为是第一社会实践者是最有发言权的，而我在美国来讲是最对中国的改革开放实践和中美合作啊的结晶啊体会是最深刻、最直接、啊、最具体的建设者、经历者的、啊、排头兵、老黄牛，现在叫愚公。所以我要把我经验讲，这为下一步我们合作，不管是和拜登啊、安东尼、沙利文，还有米歇尔，还有奥巴马，我们合作就有一个大家有一个知道，我们不同的人才共同组合在一起，有哪些东西不一样，不同才能产生啊，才能产生大家产生新的一个 idea， 你的 idea， 综合就是创新啊。你现在我不能用，我现在为什么呢？我不能用戴奇，一个中美中待遇，他不能代表中国的这个，他不能代表中国这个文化，他也不能代表中国改革开放那么40年的这个改革这个经验，他没有，戴奇没有改革中国改革开放的经验，而我有，啊，他不是一个企业搞企业的管理者，他可能会懂得一些商务谈判的，没有。实践者最有发言权，没有社会实践就没有发言权。所以戴奇搞的那都是啊，特朗普搞的那个关查关税啊，这个都是表面现象。那本质的是什么？本质是搞那个怎么样的发展生产力，怎么解放生产关系，怎么搞的那个产业的融合，产业的差这个弥合这个产业的差距，怎么是？怎么来联系这个解放这个产业链，建立这个产业链，怎么来利用这个深圳特区这个特点来培养这个劳动力啊，不断的提高劳动力的生产素质，这个是美国现在最重要的课题。现在这个萨斯现在移民问题怎么解决啊，佛罗里达问题，这个面对南方，面对加勒比海这个这么好的自然条件，怎么样的去改革，怎么样的去发展经济，怎么样发挥自己的优势，哪些资源优势，哪怎么样发展，怎么样的规划，我们是要搞营销，要营销美国，要挖掘美国的资源的生产力。所以我看到戴奇这个现在和虽然搞了很多美国会谈，这是一个美国会谈政策，这个叫做投资人，这叫扬汤止沸，我现在是釜底抽薪啊，这个局外人呢啊，才当事者迷，旁观者清，真正社会实践出真知的，在美国来讲，我说是像我这样的人是稀有的，物以稀为贵嘛，大家就谁经历没有经历啊，就没有发言权。我在美国的经历一步一步走过来，为什么我感谢特朗普那个奥巴马，我感谢奥巴马无畏的希望。我和奥巴马的经历是啊，有这个希望。奥巴马是夏威夷人，对吧？我的外婆也是夏威夷人。米歇尔对我就更就是更亲切了，对吧？米歇尔在2010年1月17号，他给我写了个 email。说给我提名，不是美国总统有个公民奖嘛？他提名我为总统的公民，好大的荣誉啊！2010年到现在12年了，我就是带着这个荣誉光环，这个是虚名，我一直坚持到今天。我带着我要报答你现在奥巴马这个恩情，这个识人呢。知人知恩呢，知遇知恩，啊，对，什么叫知遇知恩呢？啊，对，得意是吧？世上难得一知己，得一知己，终平生，一生都够了。
所以说我一生都会感谢米歇尔，他给我写的，这是让我有了一个点燃了我在内心对美国如何帮助美国，如何建设美国，如何使培养美国人成为新美国人这么一个动力。我今天呢，今天讲这里呢，讲了一个开头，确实我今天讲的这个非常的，我觉得非常的实际，同时呢，也是我无畏的希望。因为什么？我在这些当中，我没有自己，对我自己没有自己的，我都一直都怀着感恩之心，我没有对想要谋取权利，也没有谋取虚名，我就满足我今天，即使明天美国特朗普也好，那个奥巴马也好，米歇尔也好，我说米歇尔，你们现在不在岗位上了。拜登，你将来不在总统的位置，我们都是公民，我们现在大家都一样。在美国有这么一个概念，人是可以自由的，你可以让我这个产生一个自由，发挥我自己的爱国之心，我们热爱美国这个心，我们这个为美国人民服务，为美国国家服务，为中国人民服务，为这个发展生产力，这个心大家是平等的，一样的。但是我经过了中国的这改革开放，我有很具体的经验，具体的实践，所以我这一点上，仅仅是在这一点上，比你们的经验、实践经验要丰富一些。当然你们有很多权力之间的斗争啊，你们也讲的都是实话，是吧？你搞冷战、搞意识形态啊，我不搞，我不懂，但是我懂得搞这个，怎么样的利用这个资源。利用我中国的资源来吸引美国，我怎么利用美国的资源来吸引中国，这个我要懂啊。我就希望我有一个两个现在两个及时的目的，马上就要到Independence Day了，美国的独立日嘛，7月4号。那7月4号这个是一个节点，一个节点，这个是也就是眼看就要到11月份了。我谈谈我这个大概的一个议程。因为我们现在一切重心、一切目标都是为了11月中期选举服务的。我们要解放，在这个期间呢，我要解放拜登的思想，解放特别要解放安东尼·布林肯的思想，因为你是他的助理，也就是第一助理，是帮着他策划这个行动的。另外，安全沙利文，安全部长，因为你们是策划这个行动的，不是呢，火上浇油的，而是呢，怎么样来解决问题的？那么我们就有共同的目标了。我们的心里目标是一致的。我们记住一点，我们怎么样子来解决？我们不是来制造仇恨的，我们是来解决问题的，解决美国和中国存在哪些问题，哪些可以用，哪些不可以用。我们现在讲的博弈的，博弈就是讲的哪些是共同点，哪些是差异点。我们怎么样的肯定的共同点，肯定哪些部分呢？中美之间的哪些是可以用的部分，哪些还存在着差距？我们怎么来克服这个差距？这个就叫四不一无异，这个是有差距，也有共同点。我们怎么样利用这个四不一无异，把这个蛋糕做大，把美国的蛋糕做大，把中国的蛋糕也做大？因为你中国的蛋糕不做大，你美国的蛋糕也做不大。所以说呢，我们把这个，然后把这个蛋糕切好，把这个人呢，把这个人呢，这个资源呢调动好，让它流动起来，资源流动起来就活了，这个经济的社会结构就活了，人的移动。另外呢，乌克兰战争，我们要知道现在要收尾了，因为我们不能再陷入这场战争的泥潭当中。拜登讲了很多话，我们现在美国投了400亿进去，这对美国来讲呢，这样的，吃大亏啊，占小便宜吃大亏啊。我们要停止了，知道是停止 ，stop， 到俄乌战争 stop， 再吃亏也要 stop， 这叫急流勇退，悬崖勒马，再不勒马，欧洲完蛋了。美国也完蛋了，所以这场战争要悬崖勒马。现在吃亏，现在就是
现在吃亏也要停战，把这场战争停战。就像我在阿富汗，就是吃亏，我要把军队撤走。就像在越南战场，我吃亏的打败了，我也要撤走，我不能就没了面子，去把在美国再把美国再陷进去。第二个乌克兰，第二个在第二个阿富汗，第二个越南，第三个越南，第三个朝鲜，美国不能再吃这样的大亏了。所以我在这里叫悬崖勒马，然后先把它停止下来。我给大家出主意，大家商量商量怎么办，好不好？我明天再讲。我今天就讲到这里呢，就是说，这个我们要讲科学，只要你是这有理性的，你是听得懂这个道理的，记得住这些教训的，历史教训的，阿富汗教训、越南教训还有那个朝鲜教训。还有中东教训，现在乌克兰也是我们的教训。所有失败都是我们明天成功之母。我们成功的目的在哪？我们成功的目的目标就是建设美国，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就是挽救美国 ，Save America。我今天就讲到这，谢谢大家。